在厕所滑倒，结果髋关节骨折，最后居然久病人世。小李一直以来身体都很健康，某次搬重物受伤之后，身体居然瘫痪不起。陈小姐某天只是咳嗽，咳到胸部疼痛，竟然肋骨断掉。你以为这些故事与你无关吗？这些全部都是真实的案例，它们的共同点就是骨质疏松。骨头负责支撑我们全身的重量与行动，骨质密度代表骨头健康的程度。健康的骨头就像面包，里面是致密的结构；骨质疏松的骨头就像油条，对，就是油条，里面空空洞洞，一折就断。骨质疏松和退化性关节炎不一样，不会引起疼痛，也不会引起任何症状，直到骨折发生。骨折往往是老人健康的转折点，骨折之后人生就此改变，会引起疼痛、失能、生活无法自理以及庞大的医疗支出。1年内的死亡率在髋关节骨折后更高达20%，比许多癌症的末期死亡率都还来得高。而且骨质疏松并不少见，50岁以上的女性每3人就有1人有骨质疏松。骨质密度检查目前唯一的标准是双能量 X 光吸收仪，它会照射您的腰椎两边髋部，就可以知道您的骨质密度。如果您有相关的危险病史，包含类风湿性关节炎、停经女性、曾服用类固醇，或者家中长者有骨折或驼背的状况，都应接受骨质密度检查。想知道您该不该做骨质疏松检查呢？可以参考学会的1分钟骨质疏松自我检测量表，如果符合任何一项，赶快做检查哦。最后提醒大家，千万不要忽视骨质疏松带来的威胁，健康的决定权在你手上。